早秋安稳，岁月静好。在夏末初秋的阶段，天气温度时高时低，不过也没多长时间该进入秋天了。针织衫是现在来说最佳的搭配选择，能应付得了现在高温天气，还能满足你入秋的穿搭。 Coco 今天带来几款关于针织搭配如何穿的搭配，巨漂亮巨显瘦，赶紧来看看都有哪些时尚的款式吧。一是早秋马甲针织衫加学院风雪纺衬衫针织背心，大概是秋冬恋爱系穿搭必不可少的单品。面料柔软亲肤，蓬松保暖，除了撞色设计外，一身麻花敏捷织法增添了不少暖冬元素。内搭蓝色雪纺衬衫叠穿，满满少女感。二网红 INS 风镂空毛衫加背带裤，慵懒带点温柔的镂空薄款针织衫，有点小女人的感觉。前短后长和侧边开叉的版型增添了整体的设计感，搭配一条学院风背带裤，减龄又显瘦。三镂空后背绑带针织衫加小脚修身牛仔裤，宽松的毛衣略显几分慵懒风，背后的绑带设计也是充满了设计感，甜美又俏皮。搭配修身牛仔裤和尖头平底鞋，展现了轻舒性感气质，背上包包就可以出门约会了。四网红小心机设计感上衣加黑白格纹九分裤，小清新 SPY 总是特立独行的扎转于大众的视野。上衣没有繁琐的设计，整体更简约大方，但还是有小细和设计感的。袖口是螺纹收口，很显瘦，口背的大排扣设计简洁大方，搭配短裤短裙都很显气质。五马海毛粉色毛衣开衫加不规则格纹 A 字裙，马海毛针织外套捆绑银线，掺杂了隐约的银线针织，领口的设计修饰脖更显脸小，上身感觉很仙气。搭配不规则格纹 A 字短裙，时髦减龄极了。六红白条纹宽松针织衫加过动高腰牛仔裤，整个颜色是有点做旧的水洗色，版型上是不挑人穿的萝卜裤的感觉，零束缚感，单边做了破洞设计，不会显得很夸张。搭配经典的拼色条纹针织套头衫，谁穿谁显瘦就对了。 Coco 每天都会定时更新日常搭配，点赞加关注，收藏适合你风格吧，让我陪着你慢慢蜕变成为会打扮的女神。欢迎评论补充你们喜欢的款式， Coco 都很乐意为你们去搜罗。